昨天傍晚，我们这里经历了一场百年难遇的狂风暴雨。这个狂风很大，一阵风头过来，我估计有10级以上。这场狂风刮断了好多树，好多大树。我说的是刮断，不是刮倒。以前刮风顶多是把树刮倒，现在都是从中间刮断的。马路上已经道路封闭了，好多树都倒在马路中间。现在我就带大家去看一下。你看，一出门就有刮断的树，这是我家的树，你看都从中间刮断了。开着雨，在夜深人静的时候想起他，你看这么大的树从中间刮断了，道路已经完全封闭，连电动车都过不去。你看，这么粗的树，拦腰截断。看这个电线都打下来了，电力已经中断。还有这边。你看看，树都倒在人家墙上了。像这么大的树，那里还有好多树，看。你看这像不像是灾难大片呢？你看。这道路完全封闭了，看前面，看人家院里，树从根部断了。看，刮断了好多树，都是从中间刮断的。听老人们说，我们这里就没有刮过这么大的风。这场风力最少达到10级以上，所以说这场风的损失非常惨重。来好看视频